Hello， 你好，我是 Daisy。你听过什么是目前最流行的韩式接睫毛吗？或许其实你已经听过了，也或许其实呢你已经接过睫毛了，但是由于你之前接睫毛的经验让你觉得很不愉快、不舒服，或者是其实你也只是听人家说，但是你不懂什么是真正的接睫毛，所以导致你现在呢有一点害怕。或者是有一点担心跟紧张，可是呢，看到它这么流行，身边这么多朋友在接，你又很想要知道它到底是什么，想要尝试，期待又怕受伤害，所以呢，今天呢，我来就跟你分享一下什么才是目前真正的接睫毛的概念呢？其实正确的韩式3D 接睫毛应该是目前最流行的，而且最安全也无痛的一种睫毛的延长术。那为什么它会无痛呢？3D 接睫毛的方式其实是找到一根你真的睫毛之后，再用一根假的睫毛连接到你真的睫毛上面。由于我们是正确的、谨慎的连接在你的睫毛上，不会碰到眼皮，不会刺激你的皮肤，所以在过程中你应该是舒适无感，并且可以放心的休息的，并且不会对你的肌肤或是眼球造成的任何伤害，它会是最安全的。因此，这才是真正的韩式3D 接睫毛。刚刚呢，你所看到的就是正确的韩式接睫毛的方式。接下来呢，为了让你有一个真的很舒适的韩式接睫毛的经验，并且呢，能够让你接完的睫毛维持美丽跟持久。在这边 ，Daisy 要提醒你，如果你要去接睫毛，一定要注意的接睫前、中、后的3个小叮咛哦。那么呢，在接睫之前，你一定要非常的注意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你一定要慎选你的美睫店家，你要确认的是这个店家是不是有专业的技术来为你服务，以及他们使用的产品是不是经过安全检验、认证并且投保的产品。第二件事情，你要和你的美睫师有充分的沟通。首先要确认你的眼睛的情况，现在是不是有任何的过敏、长针眼或是不舒服的情况呢？或者是你刚动完手术，或者是你的眼睛疲劳、容易有血丝，这些状况都不适合嫁接睫毛。再来就是你的生活习惯，以及你平常喜欢打扮的样子、化妆的感觉，这些都要先和你的美睫师沟通以后，再让美睫师为你设计哦。在嫁接的过程中，由于美睫师需要非常高度的专注力，因此在嫁接的时候，眼睛不要张开，眼睛闭起来放松，好好的休息，也不要因为好奇，时不时的把眼睛张开或者是闭上，也不要因为心中有很多的好奇跟兴奋，就跟你的美睫师聊起天来了，因为这个样子会让你的眼睛有可能有受伤的状况发生哦。接完之后呢，你一定要确认这个嫁接的睫毛是不是你想要的嫁接的结果。回家之后呢，你也一定要请美睫师教你正确的居家护理的方式，用正确的方式照顾你的睫毛，你真的睫毛跟假的睫毛才不会因为受损而脱落，或者是造成对睫毛的伤害。那关于正确的居家护理的方式呢，你可以参考我们的另外一部影片，里面有详细的介绍。你只要照着做，就可以让你的睫毛维持得非常的久哦。从以上的说明，你应该可以了解，就是要有无痛、舒适、安全的过程，才会是正确的接睫毛方式。希望透过我今天的分享，你也能够挑选到最适合你的、有专业技术以及安全产品的店家，能够有一个很美好的接睫体验哦。以上是我今天的分享，希望对于你能够有所帮助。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分享呢，你也可以按下订阅的按钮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如此一来，如果我有新的影片，你也会马上收到哦。此外，若你还有任何关于接睫毛的问题，非常欢迎你在影片下面留言，我会尽快的回复你。我是 Daisy， 我们下次见。